立德溪头饭店，立德溪头饭店属于立德旅馆事业系列之一，坐落于溪头国家森林游乐区内的5星级度假饭店，拥有完全贴近大自然的环境与清新无污染的空气，是最理想的度假胜地。饭店内有4栋客房大楼，共211间舒适客房。大学楼的客房依山坡地形而建，汉光楼共有72间经济型客房，红楼有23间顶级套房，客房摆饰、卫浴设备等都非常高级。凤凰楼有全套最新的 SPA 顶级设备，适合家族一起来享受难得的假期。此外，这里的餐厅及茶艺馆提供各式佳肴、茶点以及鹿谷乡出产的好茶，绝对满足您挑剔的味蕾。享受健康有氧的森林之旅，立德溪头饭店是您在森林中的驿站，让您每一次到访溪头皆有不同的感动与回忆。